水甲咱的外窑排水吼，这是上重要两个排水吼。啊，因为吼，这确实是久来已经下线咯，啊，确实啊落着大雨，盘的就过来影响到咱的这个民众吼。啊，所以讲咱的优先用咱的管宽，咱中华关农总有200多条区域排水，干那维护疏浚一年爱1亿。 啊，咱的足多物件就是爱配合着咱的这个区域排水的治理吼，因县长也好咱都1/10的这个配合款，一年嘛几亿的咧吼，所以讲这个部分哦，议员你包含者，咱先甲较歹的所在管看，咱先甲处理，啊，整条的整治，咱这个依照咱的那个区域排水整治方式，咱这个来争取，安尼好不？哦，较严重的咱先甲处理啦，哦，啊，互伊个。 加悬嘛，因即马变4米外，加悬了水袂溢过来嘛，啊保障咱出入，莫讲落雨天啊，高甲路分袂清楚，啊无小心就落落去安尼，好无？啊先安尼甲咱的即个议员、乡长，甲咱的即个各位贵宾来甲大家报告一下，安尼好无？好。啊，咱遮是咱的即个保盐排水哦。 啊，因为透过咱的即个基站的船长啦、公所甲咱的即个议员因来反映吼，讲咱遮的即个岸吼坐落去，啊造成讲水也较大吼，伊就淹过来路面吼。啊头拄吼，咱的即个产厝边哦，伊讲哦，都是惊水淹过家己去做即个洞口藏起来吼。啊，咱的即个用咱的即个管管吼，啊先来甲做一段修复的工作。虽然敢若短100外公尺吼嘛，爱开到600外万哦。啊，咱规条即个保养区的即个整治哦，咱会过来报咱的中央区域即个排水治理的部分哦，再过来逐步来处理。啊，咱这紧急的会造成讲民众出入吼，啊积水啦，影响到大家出入的部分，咱先来改善。啊，直接嘛爱来感谢咱的即个基站的船长代表，甲咱公所，啊，甲咱议员的即个反映，啊嘛爱感谢议员全力支持，才有法度讲用咱的管库哦，啊来做即个排水的部分。因为咱中华县内哦有200多条区域排水，咱单每一年为着在疏浚啦、基本的维修哦，都爱开几亿吼。啊，即届也真是真感谢咱的即个议员的支持，才有法度尽速来做这方面的即个改善吼。啊，美好彰化希望城市大家做伙拍拼。